大家好，我是小雨，今天我们来讲繁星鬼龙龙。首先，被动技能打到敌人会给上标记并缓速，有标记到的敌人打到我们会降低一点点伤害。一技能砸一颗球在地上，踩到会爆炸并重置技能 CD， 有炸到敌方单位会回血并禁锢敌人。二技能更改为扇形范围伤害后，伸出多个小球跟着自己，小球碰到敌人也会有持续伤害，也算技能，所以也会给上标记，主要是用来搭配一技能用的。二技能砸到一技能的球可以位移并将野怪或英雄拉到球上面。单纯用二技能的话，也能禁锢一小段时间，也可以拿来抵挡不会穿透目标的指向性攻击，例如嫦娥大招、格兰杰一技能。再来大招，对被标记满层的英雄附身上去会回血并重置一二技能 CD。使用一二技能可以把敌人位移，一技能要砸在敌人逃跑路线上给禁锢和限制走位，踩到爆炸后重置再砸。在敌人身上时，移动权是敌人的，而且会被攻击。不过敌人的攻击也会让附身的目标受伤，虽然自己也会受到伤害，但除非自己当时血量太少，不然通常敌人会先死。然后还有要注意的是，防御塔的伤害不会对附身目标造成伤害。另外还要提醒大家一下，掉下来的时候也不会重置一二技能 CD。那因为我们大招附身上去会回血，而且又立刻可以用一二技能，所以等于能够在短时间内回2次血，容易造成敌人误判。再来附身期间击杀目标更爽，大招的 CD 时间会缩短为一下子就可以再次附身，所以团战很强。那我们是比较笨重一点，所以比较怕灵活性高一点的英雄，会加移速的也不太好打，例如嫦娥。我们上在嫦娥身上的时候，一二技能容易扑空，还有普攻特效流的英雄我们也挡不住，不过其实坦克都差不多。出装建议鞋子务必先出，增加移动速度才好踩一技能的球，然后先买诅咒头盔的小剑，吃了精华后直上灼之杖，这样移速才够方便踩球。统御圣盾再加移速更好踩球，还有这2件减治疗的触发方式是不一样的，不冲突。后面再继续加防，让我们在附身时更方便被打完后能够活下来。回击带通用，不然魔力会不够。第一个跑速一样是为了踩一技能的球，第二个推荐坚之躯，对线想打凶一点也可以带孤立无援。若是打团队重视支援乌龟跟会战，也可以选择野河之主。最后一个看情况带震荡冲击或无畏重击。战场技能推荐冲锋，能让冲锋变成像大招一样恐怖。再来我们就来看实战了，这场的话是我和我2个老朋友3排的排位赛，不过我们并没有开语音，因为当时的时间我没办法开语音，会吵到别人。只不过真的要上分的话，开语音是真的会比较好打就是了。不过这不是今天的话题，就先不讨论。那因为这场是要帮朋友上分的，所以有没有看到刚才我点了2个路人的头像，就是在看他们擅长什么位置，我就把游走让给3楼，打野让给4楼了。真心要上分的话，还是要礼让一下路人会比较好，尤其是在荣耀神话之后，除非你自己是什么英雄的绝活哥，胜率秀下去没人敢跟你抢之外，不然就是5排要讲好，否则就是要像我这么做，可以稍微提高一点点胜率。那选角的话，我们怕的是附身后没办法给上连击控制，还有我们也比较笨重一点，移速太快、位移太多的我们都不太喜欢，但这些条件太多英雄都包含在内了，我们就把 ban 位留给队友就好。所以这场我是 ban 了雷拉不喜欢的格兰杰。那这边开场我如果不用帮忙开 buff 的话，都会走到对面去帮忙打野，看一下敌人有没有在打 buff。会玩的打野跟中路自己就会去计划接下来的动作，包括另一边的金币路也能知道蓝开完再开红，就会去抓他。我也能够知道自己就会在1分半之前都会是安全的，因为打野为了刷野不可能来抓经验路。我这边砸个球，还故意绕了一下，看赫洛斯会不会闪开，测试一下赫洛斯会不会打鬼龙龙。好吧，看来我难受了。但我这边可以故意打凶一点，因为对面打野不可能会来。再来就是我
们的打野是蓝开，待会就会过来支援了。然后这赫洛斯竟然在卡我的兵线啊，这时候我们千万别怂，去弄他就对了，最好是能够掉点血量，让他觉得我很笨。我时间甚至多到能够给他发个 good game 呢，嘲讽一下，兵线来了就用力清掉，一边清兵边回血，赫洛斯拿我一点办法都没有。不过赫洛斯算是很好打鬼龙龙的，因为我要踩球就会靠近他，容易被他2技能弄到。也由于我压太靠前，又有点笨笨的样子的关系，成功的把对面中路往我这边吸引了过来。泽维尔把我给禁锢了，刚好让我没踩到球，能让我看起来是个失误要死了。但他们没有搞清楚这个会战他们是没有打野的，而且我2技能也能短暂禁锢，不仅伤害高，还能边炸边回血。冲锋就是鬼龙龙的隐藏大招。那这边因为我刚才开场就说的动向，对面打野一定只能抓我们上路的雷拉。其实就雷拉不要死，或是能把兵清掉，有赚到钱就好了，死了也没差。那安卓拉算是多送的，而且安卓拉支援之前还偷摸了中路的小兵，没清光就离开去送，算是做了一件非常糟糕的事情。我如果是那安卓拉，我100%会来打刚才下路的会战，放成射手让他去死，然后现在就可以直接参加乌龟的会战。不要觉得射手很可怜，会玩的射手自然会知道自己会被围殴，只需要把钱给赚到手就行。这边看到没有，就是因为安卓拉刚才送错地方了，导致我们掉了乌龟。如果安卓拉是照我的方式来走图的话，刚才就可能会在乌龟上面帮忙看视野，那么刚才事情的发展就有可能阿尔法还有对面的敌人都跑去追安卓拉，然后安卓拉送了，但是我们会抢到乌龟。那现在这边则是可以看一下如何兑现鬼龙龙，就是球砸下来就离开爆炸范围并攻击就对了。还有露比也可以这么做，但并没有到完全被克制，因为兑现跟团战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兑现就是等队友，其他时间就是保证自己能赚到钱，跟没被围殴的时候不要死就可以了。其实就跟我刚才说的雷拉该做的事情是一样的，所以大家这边就看到我们雷拉已经送掉了，但是他其实是有把他线上的小兵给赚了，而且初期死掉其实不一定会漏兵，所以他送掉是没有关系的。但我这边被赫洛斯凶了一波，而且是跟他1对1对线，就没有理由送了，先退回来，等大招 CD 好再说，先萎缩点吃口回复。不过赫洛斯还在卡我兵线，我还是得向前吃兵，他一定会想杀我，我们就一边努力清兵，一边踩球回血就对了。先闪一下赫洛斯的2技能，再趁他2技能 CD 中赶紧把小兵给炸光，然后再赶快逃。我们不用太害怕他，因为这期间已经给上标记有减伤效果，另外真有危险也可以马上附身回一口血后立刻1、2连击再回一口，炸英雄回的血量也比较多，看到没？加上大招我直接回了半管的血。那看到泽维尔来了赶紧跳车，也要记得指定方向，虽然这距离很短，但是点一下的话只会往敌方家的方向下车，这一来一回就会变得差很多了。那现在其实局势有点不太妙，乌龟要出生了，但我大招刚才浪费拿来回血用掉了，必须稍微等一下。而且雷拉刚才已经死掉了，我们现在是4打5，只能在旁边先观察一下。这边1、2连击抢看河蟹也没有抢到，不过他们还没有在打乌龟，我决定先清完小兵，等大招 CD 好再过来打会战。这样的好处就是就算掉了乌龟也能让对面漏一波兵，而且我已经发现这安卓拉属于逛街附身系的玩家，当然就必须要做先保全自己和团队利益，可能是最好的选择。这边运气不错，我们的灵非常争气，扳回了漏掉第一只乌龟的颜面，敌人全部挤在一起，我1、2连击直接上，看雷达在后面冲锋打开加速踩2次球给上控制，被围殴再附身回血，可惜附身之后的1、2连击拉空了，没有禁锢到那群敌人们，变成被普罗迪带到防御塔里面了。那我是判断我伤害能够收掉普罗迪，我才没跳车的。那刚才我选择反打，要是我没死掉，就会变成是他们全死掉了。主要就是踩球加大招回血，大招后再一次1、2连击回血，总共可以回3次。哦，顺便再更正一下，没跳车的话，敌人死掉或时间到，我们下来的方向就是敌人走路的方向。不过通常附了身，敌人也都是往回走就是了。哦，还有一点再补充一下，就是大招后的1、2连击
以如果不要太贪心，可以不要往自家方向去拉，有拉到敌人的成功率会高非常多。也就是说，不一定要往敌人逃跑路线的反方向去拉，往旁边拉的成功率也会比往反方向拉高一点点，甚至可以往敌人逃跑方向去拉，那样1、2连击成功率一定会是100%。那这边我贪心了，没有立刻点大招附身，结果变成我在点大招的时候刚好被普罗迪给晕了，没办法点。搞一个让我一肚子不舒服大不出来，让我就这么在短时间内送了2次啊！那我们在死掉的时候也不要发呆啊，可以看一下敌人的伤害是为什么那么高，能够把我给秒了，然后再观察一下队友跟小地图，待会的会战会在哪里爆发，才知道复活了要往哪去。敌人在下路抱团拆塔，我们队友是零支援很快，所以当然直接来下路帮忙塞西。那这边我们大招和冲锋都在手，直接上就对了。这次我学乖了，1、2连击后直接上升，等阿尔法位移交掉，再次1、2连击拉回来。下来之后队友跟上了，我们再开启第2个大招疯狂禁锢。虽然这边我没有接好就是了，不过至少把奶爸给留住了。然后我这边是算错目标层数了，虽然也可以直接看标记跟大招有没有亮起来，但当时我还在想奇怪为什么大招没亮起来。然后再补充一下，我们的1、2连击如果是打在英雄正上方的话，是能够直接叠满层数就可以大招附身的，但如果是稍微歪了一点点，就可能需要再补一下1技能才能够叠满。所以有没有看到我连续2次没大招在那边拼命按，跟个白痴一样。好，这边直接附身收掉赫罗斯，反正掉下来大招一下子就 CD 好了，再接着打乌龟。要是敌人来防守，我一样有大招可以用，所以对能收掉的敌人，我们不需要去省大招。再来说一下砸球的技巧，固定不动的目标，我们其实不一定要把球砸在正中间，也不一定要像现在这样直前直后这样踩，有时候可以把目标砸在球的边缘，踩球的速度也会比较快。另外还有一点就是一次炸到多个目标，并不会一次回比较多血，所以也可以抓一下范围，让球只会炸到一只小兵。那刚才说的这2件事在前期会比较需要用到。那现在这边因为我有出灼热之杖的关系，刚才有打到目标造成灼烧伤害，所以防御塔就打我了。不过呢，我们没有对敌方造成伤害的话，1、2连击进防御塔，防御塔是会先打我的身后的小鬼，有时候可以帮队友扛下塔，也是蛮好用的。这么做也可以造成敌人心理上很大的压力，只是说我们有出诅咒头盔跟灼热之杖，所以很容易一不小心就对敌人造成伤害，这点要注意一下。那这边我回家补血，因为路上已经没有小兵跟野怪可以让我回血了，而且雷拉在家门口清兵，我也是队上唯一的坦克，塞西状况也不是很好，我们就先回家补一下，以免我的队友脑冲。那现在的话，我往下路走，就是想说可以先带个下路的兵线，让敌人想要去清个下路小兵，然后我们再看看能不能借此打一个5打4的会战。这边我也是觉得我的队友好像一脸想要脑冲的样子，我赶快发个讯息让他们等等我，不要冲动。哇，结果我们的路人队友零是不是看成进攻了啊？这就是软辅的缺点了啊！而且我刚才都已经喊了等等我了，刚才没有能够探草的角色阿尔法蹲着草把塞西给秒了。刚才这个零啊，为什么不等我到再说，或是等敌人去清下路小兵再说呢？还好的是领主还要在几秒钟才出生，我们雷拉还健在，手夹是没什么问题的。而且就算敌人要冲雷拉的连，我们1、2连击也可以稍微保护一下雷拉，只是说鬼龙龙的牵制并不是即时性的，保人效果会比较差一点。那现在敌人很有可能会开领主，因为我们队友刚复活而已，所以我这边必须过来开个视野。看到赫罗斯了，也看到普罗迪，更看到安卓拉在等附身了。那零跑很快，我就当他在旁边等了，我直接上。阿尔法在草里，我选择直接附身。赫罗斯走很慢，我们1、2连击不太会拉空，把阿尔法给禁锢在后面砸个球
球封路，但雷拉被冲脸，我只能叫他节哀。这边塞西大发神威，我继续踩球，而且我还有安卓拉在身，这边冲锋开了，继续疯狂的踩，疯狂禁锢，大招回很快，继续追泽威尔。这边看到没？我为了让1、2连击不要失误，我拉的方向和敌人逃跑方向就不是直前直后的，这样成功率确实会比180度的反方向高很多的。那刚才的会战，我其实想了想，不应该那么快上赫洛斯的，因为我大招附身敌人之后，除了1、2连击之外，是没办法控制位置的，也就代表没办法踩球给控制，而且我血当时也是满的，所以我现在想想，认为可以等自己先掉点血量再附身会更好，也可以保下雷拉，但是也要小心，不要等血量太低才附身，那样可能会承受不住敌人的攻击，会变成没办法被挨打。刚才的会战还有一点很重要，就是附身上赫洛斯的时候，我一技能有封住他的去路。赫洛斯很显然是宁愿发呆被我队友打死，也不要踩到球爆炸。虽然雷拉就是因为这样死的，不过结局算是很完美的了。那这边又看到那个灵在清领主路的小兵啊，明显就是不会玩的，只有在敌人去清领主的时候，我们才去抓人才是正确的。这点我已经在好几部解说正片里有讲过了，所以现在变成领主提早到高地塔前，我这边过来待在领主旁边，就是为了帮领主加防。领主比较不容易直接蒸发掉，至少让他敲下高地塔这样。不过啊，不要以为安卓拉是个附身系的，灵也不等队友乱脑冲乱清兵很烂，早知道就跟他抢打野好上分啊。事实上，这种路人可能打其他路会更烂，或许会变成送个10几颗头的那种。所以开头选角我选择让给他们擅长的，通常这已经是最好的选择了。哇，这个赫洛斯真的非常可怜，他总共被8个人围殴，瞬间就蒸发了。我原本还想说1、2连击往前冲禁锢前面那些敌人的说，成功的话应该就可以直接结束了，因为雷拉跟塞西这2个强力输出都在。可惜赫洛斯撑不住，直接没了。我想他应该非常生气吧，他连他的队友都在打他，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尽量不要去打鬼龙龙附身的目标队友，会把队友打死的。所以基于上述的几个原因，一般来讲，我们就必须要等到下一个领主出生，才有可能会有下一个火花跟结束的机会了。正常来说，这段时间就是我们把小兵跟野怪吃一吃，对面龟在家里等时间。但这场不太正常，赫洛斯因为刚才他队友的行为生气了，已经放弃治疗，直接跳出来送了安卓拉附身我是想不到有什么意义。不过对面还没有放弃，又看到阿尔法在冲我们后排，回头看一下，不过已经解决了。我在尝试往前控制，但失败了，感觉有点危险，先1、2连击回头逃离。不过安卓拉掉下来，肉身吸引了敌人追出来，我逮到机会了，冲锋打开隐藏大招疯狂禁锢，雷拉在后面一阵疯狂输出，灵跟安卓拉也终于打出了他们的风采。哦，还有一点差点忘了说，2技能会提高一点点的移动速度，所以有时候为了踩球会先放，然后最后这边我尝试了一下，原来2技能最多只能扛4下塔，而且受到的伤害是从第1下打小球就开始叠加的，所以扛塔要很小心，扛满的伤害一转向本尊就是第5下的真实伤害，所以是很痛的，这点要特别注意。还有最后一点忘了讲，就是附身上去空闲时间记得要点普攻才会锤人，真的是被那2个路人弄到差点连这个都漏掉了。那鬼龙龙没有太多技巧，有一些讲解我没有对上画面，不过应该还是很好可以理解的。另外我知道我还欠了大家很多题材，但是我现在的更新视频的速度远远赶不上游戏的改版更新速度，主要正职工作太累，能玩能制作视频的时间真的很少啊，会更新的比较慢，不过还是都会更新的。感谢大家听完废话，我是小雨，我们就下期再见啦。